中古卧属采区方，云雨之歌其生命与流血业与行云，云那直向高远又漂浮不定孤独的漫游者，没有两片云挨在一起，金猛血火头，没有金石的重量，又没有徐猛大地的根基，风把云吹来，气把云卷走，这是每朵云都包含着愚人与放走者痛苦深情的泪水，又是连绵不绝，又是倾盆而下。大雨与巨雨将你我湿透。八，人生最糟糕的处境，不是时晴时雨，而是持久不去的梅雨季节。梅与美谐音，难以言喻，雨能激活人的情绪回忆，满脑子南云飞斗，梅雨惊世，风魔缠绕，死神幽影，多么怀念晴而放好的日子啊！即便一无所有，放空好过负重前行。不要用英雄豪情激励我，也不要说我忧郁不振。风雨雨盘，和云压城，如何将压在心头的合适移去？与谁战斗？又在坚守什么？只想弃城而走，早已心灰意冷，干脆坐视为观吧，让我曾经无忧地躺在里头。九，云山、云河、云林、云海，为何处处见云？只因云与蓝天梦幻连在一起。然而并非所有的云都漂浮在高空，苍狗浮云就在地上行走，多么卑微无助的生命。所幸一切都是过眼云烟，不可长居久留。芸芸众生，能云亦云，不过是一堆杂乱无章的一元言说，聚散之物，飘零之身立于飘忽之时，浮于翻云，面向苍冥，索性做一只闲云野鹤。十，雨帘、雨巷、雨人、雨港，雨的身影无处不在，既有风雨飘摇之日，有坐雨安居之时，只待雨过天晴。人生的风风雨雨总会过去，雨既然一定会到来，重在未雨绸缪，有欢喜之雨，也有愁苦之雨，而我不过就是苦雨一滴，浮云一朵。如果说云象征着奔腾不息的思想，雨则是无助的苦受。